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搏击相对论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一下关注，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精彩资讯。今天咱们继续看大型电视连续剧《寸拳凤仪》系列之豆腐断砖。因为前天我发了一期铁臂大侠自证豆腐断砖的视频，无论是从拍摄的角度，还有方式，还有道具等各方面，铁臂大侠都是诚意满满。但是我指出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音效。我个人认为这个是最大的漏洞。当然了，还有很多网友表示没问题，因为之前发出那种清脆的碰撞声，是因为下面有厚重的大理石，而这次发闷的声音是因为下面是木桌或者是铁桌，所以发出的声音不一样。但是经过我的仔细观察，我又发现了一个更大的问题。没办法，其实这一期我也不想发，发了以后绝对会得罪铁臂大侠，不发吧又不是我的性格，所以说权衡利弊以后没办法，只能发出来，等铁臂大侠来投诉我。要是没有被我发现这个问题就好了，都皆大欢喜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为什么要让我发现呢？当然了，我的看法也有可能是错的。首先，铁臂大侠早已经把我拉黑了，他自证的这个视频已经在自己的社交账号上删除了。为什么会删除这个视频？原因我不得而知，大家可以自行考虑。首先，妙峰对铁臂大侠豆腐上断砖的功夫也进行了揭秘，我们一块来看一下。好，来了，现在镜头摆到这边，大家都看到了。豆腐大师他一般表演都是灌半块豆腐，就是摆到前面，后面其实是没有豆腐的。他为什么要盖一张卫生纸，就是把这上面前面镜头看不到啊，把它盖住啊，让人误以为是掌放到豆腐上的，其实呢后面掌可以打到这豆腐上，打下去啊，用掌根发力，通过打到地板上把它磕断的。豆腐大师经常都反复强调，他是通过内劲穿透力穿过豆腐，然后把砖头打烂。这个是太假了，这个就是江湖的一个小把戏，好吧？你看他打的时候啊，就在这个位置就看到了，通过掌根迅速发力，一个抖劲把它抖烂，看到没有？妙峰发布这个视频的时间是在2024年的5月8日，也就是昨天发布的。但是他发布的这个视频已经晚山丘了。之前我在5月6号就说明了这个情况，并且人家铁臂大侠特地买了一块整豆腐在侧面进行拍摄。虽然铁臂大侠把原视频给删了，但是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尤其是在我这里。首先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被铁臂大侠删除的这个视频。大家好，我这个豆腐上开砖遭了很多网友的质疑，说我这个手掌打下去没有打在豆腐上。然后今天我上午特意去菜场切了一块非常大的豆腐，跟我的手掌几乎是吻合的。第一，我们来确定一下这个下面的桌子的材质。很多网友说这个下面是木板，砖撞到木板发出的声音，所以认为没问题。这个音效是因为下面那张桌子用力按下去又弹起来发出的声音。因为这个椅子下面没有放大理石，所以声音没问题。砖和底下木板碰撞的声音，桌子的问题。首先跟网友说一下，从我个人的角度来看，底下的这个桌子的材质是铁质的，而不是木质的桌子。说是木板的也太看不起铁臂大侠了，就凭铁臂大侠的功力，木质的一下就得拍碎。我们先不讨论这个桌子的材质了，大家就说上面没有大理石，所以会发出和之前不同的声音。我们先来听一下这个下面没有大理石，无论是铁桌还是木桌，铁臂大侠发力时打出的音效，这个声音非常的闷，大家记住，没有大理石的声音闷。我们再来听一下有大理石发出的声音。对于我来说，这个声音才是正常发出的声音，而不是后期加的特效。有大理石声音脆，没大理石声音闷。好了，发出两种不同声音的区别，大家主要是认为下面有没有大理石造成的，其次就是下面桌子的材质是铁质的还是木质的，这个不重要。然后我找到了去年的一个视频，也就是2023年8月6日铁臂大侠发布的中华功夫绝技棉砂掌，也是豆腐断砖的一个视频。大家注意看，
这次下面有大理石，和之前大罗拜访他时下面的大理石应该是同一块儿。现在大家知道的是，有大理石发出的声音是清脆的声音，没大理石下面是铁桌或者是木桌时发出的是非常闷的声音。反正按照这个已有的知识点来说，下面这个有大理石的就会发出清脆的碰撞声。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好了，下面的话我就不多说了，我是百思不得其解，需要网友们给我答疑解惑。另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，一位老哥说了，还没答就先有了声音。我通过剪辑和慢放，让大家仔细看一下画面和听一下声音。通过画面，我个人认为这个时候铁臂大侠应该还没有发力，但是已经出现了发闷的声音了。然后等铁臂大侠手掌发力的时候，音效已经过了一半了。对此我想到了一个完美的解释，那就是铁臂大侠虽然表面还没有发力，但是他的透劲已经透进去了，所以提前产生了音效。不知道这个解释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总结了这2个点以后，我已经做好了被大侠投诉的准备了，一是肖像权，二是抹黑他。其实吧，我也希望大侠的功夫是真的，希望大侠能够合理的解释一下，而不是直接投诉下架我的视频。当然了，如果大侠想要下架的话，跟我说一声，我也会立马下架。以上纯属个人愚见，也有可能是错的，对此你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下方留言讨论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一下关注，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精彩资讯。下期节目更精彩，谢谢大家。